身工作，今年花上去。我的王妃，曾有一出戏换作错觉，戏中本应上花轿的那个女子，因为没能嫁过去，心灰意冷，仿佛觉得这一切是天意。而戏中的男子本有着至高无上的权利，却已不知所措，变得卑微，变得渺小。可他仍然相信，纵然再多波折，只要坚守初心，最美好的结局终能上演。姑娘，你可知道，你就是戏里面抱着遗憾的女子。倘若可以，你是否愿意抛舍憾恨，随他一曲重唱？戏曲终究是戏曲，供人赏乐，而戏中女子从来都是为了看客而活，看戏的人并不知道，这一次她想为自己活着。她要嫁的人必将是纯粹的，真心喜欢的人。现在还不够吗？没有人知道够或者不够，因为这桩婚事里永远都纠缠着利益和算计。就算这里面有过甜蜜，但究竟算不算爱情，他无以分辨。也许时间会让他知道。所求不过供你白首，我出风底再重游，弹指间已辜负多少春秋。